你刚开始想学习影片剪辑，但是打开软体就傻眼了，界面很复杂，看不懂，学不会。别担心，这期影片我会带你去使用最适合新手的影片剪辑软体 CapCut 电脑版，你可以使用它轻松的剪辑出好看的影片。无论说你是做 YouTube 剪 Vlog 还是做短片，只要看完这些教程，你就能够自己搞定剪辑，轻松上手。Hi， 我是 Grayson， 此频道主要泛关于YouTube 频道运营、流量变现以及网络创业内容。我每周分享3部影片，需要记得订阅我频道。如果你是影片编辑新手，你可以透过影片下方链接去免费领取高效影片剪辑攻略，这里面会告诉你很多实用的技巧来提升你影片剪辑效率。很多人会误以为 CapCut 就是剪映，但其实 CapCut 还有剪映都是由同一家公司字节跳动推出的影片剪辑软体，但是它们的定位以及使用对象是有些不同的。CapCut 是国际版，主要是针对海外市场，界面是英文，也支持多语言，适合非中文的使用者。功能上和剪映高度相似，但是更新的节奏还有界面的设计可能略有不同。CapCut 可以直接和 TikTok， 也就是抖音的海外版无缝整合，来方便创作者剪辑后直接发布。CapCut 也有网页版、桌面端，适用于 Mac 还有 Windows 系统，也有自己的手机 APP， 适用于 iOS 还有安卓的系统。而剪映是中国版，主要是针对中国市场，界面是中文，与抖音中国版是深度整合的，功能上也是非常完整，支持各种模板、滤镜、转场、AI 功能。部分功能，比如说字体、特效、音乐资源，都会依照区域授权不同而有所差异。剪映同样有手机 APP， 还有桌面版，也就是剪映专业版。那也可以透过影片下方链接去进入到 CapCut 它的网站里面，你可以选择 Download 就可以下载了。这边呢，我就打开了 CapCut 了，你可以看到我的界面呢已经变成中文的了。如果说你也想让英文的界面切换成中文的界面，你可以选择右上角这边设定，然后选择一般，在这边呢就可以切换界面的语言，你可以选择简体中文、繁体中文或者其他的语言都是可以的。然后呢就可以选择储存了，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建立专案。那下来呢，我就进入到了 CapCut 它的编辑界面里面了。它的编辑界面和剪映是非常像的，那我会建议大家先来到右边选择修改，这边呢你是可以去修改草稿参数的，特别是这个画面速率。如果说你是用手机拍摄，你可以在手机设定里面去找到拍摄的速率；如果说你是用相机拍摄，也可以在相机的设定里面去找到相对的速率的。你选择匹配的速率的时候呢，是会让你的画面更加流畅的。那如果说你在剪辑你影片的时候，你发现比较卡顿，那么你是能够去打开效能选项，然后选这个 Process， 也就是代理文档的，开启这个功能，就是能够让你去更加顺畅的并且快速的编辑，而且是不会损失影片的画质的。接下来呢，我来简单的介绍一下 CapCut 它的界面。那总共呢会有4个区域，左边这边呢是功能选项区，同时呢你能够去导入你的各种的影片素材，比如说照片、影片、音讯文档都可以直接在这边去上载。这中间呢就是播放器，你可以去浏览你本身影片的素材，或者是你正在编辑的影片。那这右边会展示给你现在正在编辑的这个文档它的一些详细的资料，又或者是各个功能它的控制选项。那底下这边呢就是主要的剪辑区了，你大部分的剪辑操作呢都是在这边去完成的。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去加入素材了。你可以点击它，在这边你就可以选择你要上载的素材，然后选择导入。那你就可以看到呢，我就添加了一个素材了。那我个人认为最快速的方式呢，就是选择所有你想要去导入的素材，然后呢直接拖入就行了。就像我这样直接拖入。那你就可以看到呢，现在我就直接拖入了所有我想要去使用的素材了。那你可以看到在这边呢，我有多种的素材，有影片的，有图片的。之后呢，我也会上载我的音乐素材。那面对这么多素材呢，你是可以创建出文件夹的。你可以右击这边呢，选择新增资料夹，你可以去改名，你可以点击一下。那现在呢，我就创建一个资料夹了，我可以右击选择重命名，在这边给它一个名字。那这个资料夹呢，就是属于我的影片的资料夹，我可以把影片通通都拖进去。那当我打开影片资料夹的时候，你可以看到都是我的影片了。也可以再创建一个图片的资料夹，然后呢把图片拖进去就可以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能够去开始去剪辑我们的影片了。比如说我要去加入这段影片，我可以直接拖拉，然后拖到我这剪辑区里面。现在呢，我就拖入了我这段影片了。
那如果说你要去修改这影片的比例的话，在这边有个比例，横屏的话你就是16:9，就是现在这个比例。如果说你要去做短视频的话，你就可以选择9:16。那现在呢，这个比例呢就变成竖屏的比例了。那如果说你想去拉长扩大这个素材的时间轴的话，你可以选择右边这个加号放大，就可以放大整个素材了。或者说选这个缩小，你就可以缩小这个素材了。快捷键呢，它就是 Command 或者 Control 加加号，它就变大了，或者是 Command 或者 Control 减号，它就缩小了。那如果说你要去进行剪辑的话呢，有不同的方式可以去删除掉你不需要的部分。第一种方式呢，就是拖拽。那根据这音轨波纹呢，我是在这个时候去开始正式的讲话的，所以呢，在前面的这一段呢，我是不需要的，所以我可以从头开始去拖拽。那也可以看到呢，前面的这一段呢，就被我删除掉了。那结尾的时候呢，也是一样，你可以看到，当我说完所有内容之后呢，这后面的空白区域就是我不需要的，所以还是能够去拖拽，往左边去拖，这样结尾呢就消失了。在 CapCut 里面呢，这边的删除不是永久的删除，如果说我想恢复的话，你可以看到还是能够去恢复的，这只是告诉 CapCut 你不需要这些部分，所以呢你就可以拖拽。那也可以看到，在这段区域里面呢，我是没有说话的。所以呢，在中间的这段区域，我是要把它删除掉的。那如何删除掉影片素材中间的区域呢？你就需要用到它的剪切工具了。你可以选这个分割，它的快捷键呢是 Command 或者 Ctrl 加 B。当我选择它了之后呢，你可以看到这边呢就有个分割点了。同时在这边呢也是需要去创建一个分割点的，还是选择分割。那你就可以看到这中间的区域呢就被单独的分割出来了。我可以按住键盘上面 Delete， 你就可以看到呢，刚才那个部分呢就被我删除掉了。那 CapCut 呢还有一个删除左边部分以及呢删除右边部分，这个功能呢也是非常强大的。那假如对于这块素材来说，我从这个时间点往回算的这个时间点，这个中间的素材我是不需要的，我就可以选这个删除左边部分，它的快捷键呢是 Q。那你就可以看到刚才那个部分呢就被删除掉了。那如果说对于这段素材，我从这个时间点往右的所有素材我都是不想要的，我就可以选择这个删除右边部分，它的快捷键呢是 W。那你就可以看到刚才右边的部分呢也被删除掉了。这个功能呢也是能够去提高你的剪辑效率的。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去加入 B-roll 素材了。那 B-roll 就是叠加在你主画面上面的内容。通常 B-roll 作用就是来增加影片的丰富性，用具体的画面来描述或者解释你所在说的内容，这样是能够去帮助观众理解，同时增加影片的情境感的。那 B-roll 素材你可以选择自己去拍摄，但是很多时候呢是需要你花很多的时间还有精力，而且很多你想要的 B-roll 素材呢是你没有办法去亲身拍摄到的。比如说你想要在影片里面去加入一支公路站在冬天的树林里面的画面，这是很难拍到的，所以我也建议你去到专门的素材网站上面去获得素材，不仅库存多，影片的种类丰富，同时这些素材都是能够去商用的，能够保证的影片在YouTube上面是能够获利的。我自己使用的一个素材平台就是 Motion Array，Motion Array 也正好是这期影片的赞助商。这个网站上面有非常多的影片素材，并且都是高质量的，你可以输入关键词来寻找。比如说我想找城市的夜景画面，我就可以输入关键词，就会发现大量相关的影片素材。并且 Motion Array 有个很棒的功能，就是当你找到一个喜欢的影片素材之后，它会在下方推荐给你更多类似的影片素材，提供给你更多灵感。那 Motion Array 这个素材平台，它不仅提供了影片的素材，同时它还提供了其他方面的创意素材。它还有提供影片的剪辑模板、预设、动画效果、颜色预设、音乐、音效、图片、图案插件以及 AI 文字配音的功能。Motion Array 可以说是创造者一站式的创意平台了，只需要订阅相应的计划，你就能够去无限使用里面的资源，并且这些资源都是可以商用的。所以如果你想提升你影片的质量，同时给观众一个更好的观看体验，可以去到 Motion Array 上面去获得不同的创意素材。你可以透过影片下方链接去开始使用 Motion Array， 并且会额外赠送给你2个月的使用期。也十分感谢 Motion Array 赞助本期影片。那这边呢，我就从 Motion Array 上面呢去下载了很多 B-roll 的素材。那比如说呢，我可以选这个 B-roll 素材，我可以直接拖入，去拖入我想要去展示的位置。我也可以在这边去进行调整，都是可以的。
那你可以看到这个素材呢，它是非常长的，那我不需要这么长，所以在我拖入之前呢，我可以双击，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呢，它有一个移动的时间轴，我可以在适当的时候呢停下，然后呢，当你的滑鼠移动到它的边缘的时候呢，它会变成这样的标志，我可以移动，比如说是这个时间点，然后结束的时候呢，我也可以移动它。比如说在这个时间点，右边呢我是能去预览这个素材的，这样呢就代表了我选取了从这个时间点到这个时间点的素材，然后呢再选拖入。那你可以看到这个素材呢还是很长的，所以呢我可以把它拖拽到适当的时长。那对于这个素材呢，我们是能去调节它的画面的。在右边呢有各种的控制选项，如果说你发现这个控制面板它是比较小，你想要把它扩大的话，你可以把你滑鼠移动到这个两个面板中间，当滑鼠变成这样标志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往左推，你就可以看到就能够去扩大这个控制面板了。那对于这个素材呢，你是可以把它进行缩放的，比如说把它变得更大，或者呢变得更小。那这个时候呢就引出了在 CapCut 里面的轨道设置了。你可以看到，当我缩小到比我主画面还小的时候，我的主画面就出现了。那基本上现在所有的剪辑软体，它们都是有这样的轨道设置的。带有这个标志呢，就是影片轨道。对于影片轨道来说，最上面一层的轨道会遮住底下一层轨道它们的内容。因为你可以看到，在这个时间点上面，我是有两个素材的，一个呢就是我主画面的素材，一个呢就是我 B-roll 素材。所以最上面的 B-roll 素材，它是会遮挡到我的主画面的。通常 B-roll 画面呢，都是要去覆盖到整个主画面的。如果说你想旋转的话呢，在这边也是能旋转的。再往下呢，会有混合模式，你可以调节成不一样的模式，比如说叠加，就会有一个这样的画面效果，或者说提亮，会有这样的效果。你也可以调节这个素材它的不透明度，当不透明度越小的时候呢，就能够让你看到底下那个素材。那底下你可以看到有很多 Pro 的标志，那就代表呢，你是需要去升级成付费版本才能够使用的。很多它的 AI 功能都是你需要去付费使用的。那我们也是能够去加入图片的，我选这张图片，把它拖进来，那也是能够去控制它出现的时间，然后也是能够在右边去调整它的缩放的，把它变大。这边呢也是能够去调整它旋转的，然后底下和影片一样都是有预设的方式。其他的功能呢，很多也是需要你升级到付费版本才能够使用的。另外，如果说你要去移除它的这个背景的话呢，付费版本会有这个移除背景的功能。而且如果说你想要去为这个图片呢去增加一些动画的效果，你可以选择插入动画，它有分进场、退场或者是组合动画。那这些动画呢，很多也是需要你升级到 Pro 版本才能够使用的。那这个呢，它就是一个免费的动画，可以来看一下。你可以看到它就是一个这样子的画面。那来到左上角呢，会有一些功能选项，比如说你可以添加文字。这里呢有预设文字，预设文字呢就是这个非常简单的文字，然后呢你可以去加入你的信息。在右边呢你是能够去修改它的字形的，有不同的字形你可以选择，然后你可以修改字形大小，你也可以移动它的位置，在这上面呢也是能够去调整它大小的。然后呢你可以修改它的一些文字的样式，比如说加粗，修改文字的颜色，或者说你可以选择它的预设的样式，比如说变成这样的文字样式也是可以的。在底下呢还有很多调整的选项你可以选择。那如果说你想要去找到一些比较特效的文字的话呢，在这边呢你可以选这个文字特效，在左边你可以找到不同的类别，比如说我可以选择这个免费的文字特效，那它的文字样式呢就是这样子的，你可以选择添加，那它呢就添加到你的画面里面了。然后在这边呢是能够修改它的文字的，这个呢就是提前做好的文字样式预设，你是能够去直接使用的。或者底下呢你也可以去把它修改成其他样式，你就可以看到它也能够去切换成这边预设组的样式的。再来底下呢还有文字的范本，那这个呢就是有更加多样性的文字样式了，你可以选择。那比如说我选这个文字范本，那它是这样子的，那我呢也是能够去修改它的文字的。你可以看到现在呢我就加入我自己的文字信息了，这边呢也是能够去调整大小，然后移动它的位置的。我可以来播放一下，它呢是带有动画效果的。那再往右这边呢就是贴图，你可以看到这边呢就是有贴图了。在左边这边你可以找到贴图的这些不同的分类，比如说这边呢有点赞的，然后呢有订阅的，还有这个动物的贴图呢都是有的。比如说可以选择表情符号类的贴图，那你可以看到当你把你滑鼠放到它上面的时候呢，它就会自动播放了。那比如说这个贴图，你可以看到它就加入到画面里面是动态的，
那这贴图呢，也是能够去调整它的大小，以及呢挪动它的位置，还能呢去插入动画，进场动画、退场动画、循环播放都是有的。比如说我选这个弹入动画，那你就可以看到它就加入一个弹入动画了。还有呢是弹簧动画，所以呢是能够去增加你画面的趣味性的。再往右一个功能，它是特效，特效呢是运用到你的画面上面的，能够让你的画面呢比较有动感。那左边呢也是一样，会有不同的分类。比如说呢，我可以选这个电视开机，然后呢挪动到我这画面上面，我就可以来播放一下。你可以看到就会有一个电视开机的效果。在右边呢，你是能去调整它的属性的，比如说强度、速度这些。这个全剧终的特效呢也是不错的，特别适合呢在你说完全部影片内容之后，我可以拖拽到我的画面里面。我现在呢就可以来播放一下，你就可以看到会有这个全剧终的效果。那有些特效呢也是需要你去付费才能够使用的。那接下来呢就要介绍 CapCut 里面的转场功能了。那什么是转场功能呢？转场呢就是连接两个画面之间切换的效果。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呢我有两个画面，如果说我没有转场的话，那它呢就是一个非常直接的切换了，没有任何的效果。那我们呢就能够在这两个画面切换的同时去给它加入一个特效。所以呢我可以选转场，左边呢也是会有不同类别。那我来选择这个运镜转场，那这边呢会有很多运镜转场你可以选择，比如说可以选择这个上下翻页去看一下，我可以直接拖拽到这两个画面中间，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两个画面之间呢就有一个这样的转场标志了。我可以来播放一下，你就可以看到呢就会有一个上下翻页的效果。那如果说你觉得这转场它的速度比较慢的话，你可以把你滑鼠移到左边，然后呢往右移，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这个长度呢变短了，就代表这个转场它的速度变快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效果，你就可以看到呢现在这个转场速度就会比之前更快了。那如果说你想让转场速度变慢的话呢，你就把你的滑鼠放到右边，然后呢往外扩，这个转场的效果越长的时候呢，就代表它的速度是越慢的。再往右一个功能呢就是字幕了。那使用 CapCut 呢是能够让你自动的去生成影片的字幕的，但是它的要求呢就是你需要升级到付费的版本才能够使用。它呢是能够让你去生成中文的字幕的，所以呢大家是能够去放心使用的。现在呢我就选中文了，然后呢你还可以选择是否要变成双语字幕，比如说中文和英文都去把它翻译出来。这边还有个高级功能呢，就是能够去自动的亮显关键字。如果说它侦测到你在说话的时候有一些关键字呢，它是能够自动的去帮助你去变换成关键字的形式的，就能够让你字幕呢更加有创意，也能够呢去帮你去识别你在说话时候所用到的填充词。选择好之后呢，就可以选产生了。那现在你可以看到呢 ，CapCut 就帮助我生成了中文还有英文的字幕了。在右边呢，我可以修改这字幕里面的信息。那在我检查之后呢，我发现这个准确率呢还是很高的，所以呢能够去节省很多我们上字幕的时间。那右边呢，我们是可以更改我们的字幕样式的，比如说呢，你可以看到，我就把它去切换成了这个字幕样式了。如果说你觉得字幕太大的话呢，你可以去调整这个大小，在这边字形大小里面，你可以去把它调整下来。像我字幕呢就缩小了，英文呢也是一样，我也可以呢在画面上面直接这样子去把它缩小，然后呢移动这位置也是可以的。那我这个调整呢会运用到所有我的字幕上面，这样呢是非常方便的。下一个功能呢它就是滤镜，那滤镜呢就能够让你快速的去调整你的画面。左边呢还是会有不同的选项，我可以选择这个电影，可以去看一下这个高饱和的这滤镜，直接拖拽到我画面上面，那就可以看到呢我的画面就有这个高饱和滤镜的效果了。这个滤镜呢它就是等于涂层，当我的涂层没有覆盖到我的影片画面，我的影片画面呢还是正常的，除非说呢我让它覆盖到我所有的影片里面，那你就可以看到我所有的画面呢都会有这样的滤镜了。那接下来呢是一个调整功能，调整功能也是能够让你去调整画面的。它和滤镜的区别就是呢，它能够让你去自定义的去调整，因为呢滤镜呢都是提前预设好的，这边呢选了自定调整，这边呢就会增加一个调整的图层。你可以看到在右边呢就会展示给你，你是能够去调整它的很多颜色属性的，比如说调整色温，往左呢就是让你的画面变得更冷，往右呢就是让你的画面变得更暖。那你可以看到，当我调整到一定数值的时候，我的画面呢整体就偏冷了，然后色调呢也是能调整的，往右呢就能更紫，往左呢就更绿，还有饱和度越往右呢是越高的，曝光度呢也是能去调整的。
调整它对比度、高光，这些呢都是能让你去手动的调整每个画面颜色的属性的。在底下会有非常多的选项，你是能够调整的。所以它就是能够让你去根据你自己想要的画面效果而进行调整。而滤镜呢，它是提前预设好的，但是呢，它是没有办法让你自由的去调整滤镜里面每个元素的。那假如说你暂时不想要用这个调整画面，你可以选择把它隐藏掉。这边呢有个眼睛的标志，选择这个隐藏轨道，你就可以看到呢，这个图层虽然还在的，但是呢它不会显示，因为呢它被你隐藏掉了。再往右边是范本选项，这个呢就是能够让你去快速的去制作出短片内容的，你可以直接用它的范本，它的效果呢就这样子的，你只需要去加入的内容呢就可以了。那下一个呢就是 AI 虚拟替身的功能，也就是呢 AI 素质人，这边呢会有提供很多的人物，有来自不同的种族的，你也可以在上面去快速的筛选，比如说男性、女性，还有一些他的职业等等，你都是能够选择的。在选择完之后呢，你就可以加入文字，去让这个 AI 素质人去来帮你说话了。CapCut 呢也会提供音乐，它有一个专门的音乐选项。那这边需要特别提醒大家，如果说你想要去制作出来的影片去发布到 YouTube 平台上面，那最好呢不要去用到 CapCut 里面所提供的音乐，因为呢很有可能会收到版权的警告。即使说你是付费使用这些音乐，还是有可能会收到版权警告的。所以呢，最好不要使用。我会推荐大家去到专门的平台里面，比如说 Motion Array， 它有专门提供音乐素材，是能够让你去商用的。在左边呢，你可以选择不同的音乐类别，你可以按照心情进行选择，还有你影片的风格进行选择，都是可以的。如果说你想要去下载它的音乐，你就选这个下载 download 就可以了。那现在呢，我就导入了一段音乐了，我可以直接拖拽到我剪辑区里面。当你导入音频文档的时候呢，它会出现这样的标志，就代表你添加的是音频文档。那你可以看到我的音乐呢是太长的，我可以在这边呢去做出一个切割点，按住 Command 或者 Ctrl+B， 我就创建一个切割点了，然后呢把后面的删除掉。如果说你要去调整它的音量的话呢，你可以选择这个音频文档，然后呢右边可以去调整音量，往左就变小，往右呢就变大。也可以呢做出一个淡入淡出的效果，就是呢在开头的时候，它的音量呢是慢慢的变大的，变成到正常音量。你可以控制几秒钟，比如说开响2秒之后呢才变成正常音量。淡出也是一样的，你可以控制当你影片即将结束的时候，你的音乐呢它是慢慢淡出的，它用了2秒钟从正常音量变成0。还有其他的增强音频的功能呢，它是需要你付费才能够使用的。那对于你本身人物的音频来说呢，它能够让你去变声，比如说你可以变成其他的声音都是可以的，也能够呢去调整这个音频它的速度，在这边呢有速度选项，你也可以选择。那当我们制作好影片之后呢，就可以选择右上角导出，这边呢你可以设定你的文档名称，导出到哪里。那如果说你是免费的账户的话，你在导出的时候呢是会有这 CapCut 的浮水印的，但是呢你每个月是有3次免费的使用，能够去除掉这个浮水印的。你可以看到现在就没有浮水印了。然后呢你可以选择导出影片的设定，它的解析度、它的位元率、它的画面速率等等。如果说你有字幕的话呢，在这边可以单独导出字幕。所有的设定完之后呢，就可以选择导出了。现在你学会了用 CapCut 在电脑上面剪辑影片，如果说你也想在手机上面去剪辑影片， CapCut 也有手机版，能够让你随时随地的去制作影片。你可以看这一教程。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希望这部影片点赞，一定要记得订阅我频道，追踪我 IG。那我们下期影片再见，拜拜。